一、系统概况。 SD-IPS1000智能制样系统是三德科技根据市场需求自主研制的一款创新产品。该系统由制样前封透快速干燥系统、上料系统、破碎系统、Z 字形链斗输送系统、缩分系统、制粉前封透快速干燥系统、制粉系统、电气控制系统、自动封装系统、环保除尘系统等10个子系统组成，可自动完成除铁、输送、称重、破碎、缩分、干燥、制粉、封装、回收等制样全过程，最终输出1份13毫米或6毫米全水分流样，1份3毫米存查样，1份或2份0.2毫米分析式样。若选用个性化定制方案，则各环节可输出多份流样。2、系统制样流程演示。1、来料信息输入。SD-IPS1000智能制样系统支持样品编号、力度、水分、质量等来料信息的输入。在输入来料信息时，操作者可通过自动扫描或手动录入样品编号，并根据样品力度大小选择正确的力度输入值和入料口。系统提供50毫米、25毫米、13毫米、6毫米4种可选力级。若样品力度小于等于50毫米，则选择50毫米或25毫米对应入料口1；若样品力度小于等于13毫米，则选择13毫米或6毫米对应入料口2。与此同时，系统配置有水分传感器，用于快速检测样品水分含量，并据此判断是否需要制样前的干燥处理和样品质量输入。通常情况下，若样品水分含量小于10%，则不需进行制样前干燥，但在此情况下，操作者应输入样品质量，单次质量最大可输入300千克。若水分含量大于等于10%，则建议进行制样前干燥处理。此时，样品质量在制样干燥环节称重时自动录入，无需人工输入。2、制样前干燥处理。制样前的干燥处理分为样盘称重、样品称量、干燥、干燥后称量4个环节。在此过程中，系统会自动记录样品干燥处理前后的过程数据，以便传输、查询和追溯。该过程具体操作如下：首先，将样盘置于电子台秤上，并听到滴滴的声音，样盘编号扫描成功后，确认样盘质量。其次，将样品均匀摊平在样盘上，待质量稳定后确认其质量。再次，选择控制的干燥单元并设置干燥参数后，使用智能送样小车将样品送至已选择的干燥单元内进行干燥。最后，将干燥完成后的样品置于电子台秤上，质量确定后，干燥后的样品质量自动进入下一环节。3、样品制备启动。样品制备启动分为启动上料、启动制样2个环节，具体操作如下：操作者根据前端输入的样品力度，将样品放入相应的入料口。若样品从入料口1上料，则通过按下1级破碎外壳上的上料按钮，或点击软件界面中的启动上料功能完成上料。若样品从入料口2上料，则无需启动上料操作。上料完成后，操作者点击1级破碎外壳上的制样按钮，或软件界面上的启动制样功能，样品即开始自动制备。4、样品制备。SD-IPS1000智能制样系统可自动完成1级破碎、定质量缩分、2级破碎、制粉前干燥、自动制粉、封装喷码等样品制备全部环节。1级破碎。
系统1级破碎采用鄂式破碎机，由入料口1进入的样品经除铁后，由振动给料器均匀给至破碎腔中。样品破碎完成后，力度为13毫米或6毫米可调，经 Z 字形链斗提升机输送至定质量缩分环节。由入料口2进入的样品则无需破碎，经 Z 字形链斗提升机直接输送至定质量缩分环节。定质量缩分，上一环节输出的样品经振动给料器均匀给至缩分器中，根据前端输入的重量，自动调节定质量缩分中2级缩分器缩分比，最终缩分出一份额定质量的流样，输送至2级破碎环节，剩余样品经气料输送通道输出。2级破碎，系统2级破碎采用对滚破碎机，上一环节输出的样品除铁后，由振动给料器均匀给至定比缩分器中，缩分出一份全水分样品13毫米或6毫米，经封装输送通道送至自动封装系统中包装。另一份经对滚破碎机破碎至3毫米，并除柄后输送至制粉前干燥环节。制粉前干燥，上一环节输出的样品除铁后，由振动给料器均匀给至定比缩分器中，缩分出3个样品，2份流样，1份气样。2份流样中，其中1份为存茶样3毫米，经封装输送通道送至自动封装系统中包装。1份再经2级2分器缩分出200克左右样品，至制粉前干燥机中干燥。干燥完成后，则输送至制粉环节。剩余样品与上一级缩分后的气料一起经气料输送通道输出。自动制粉，干燥完的样品经2分器缩分成2份，1份作为清洗样，先进入制粉机冲洗内部残留物，清洗完成后经气样溜管至气料输送通道输出。另一份则作为分析样流样进行制粉，制粉完成后经流样溜管至封装输送通道送至自动封装系统中包装。自动封装系统对通过封装输送通道进入其中的煤样进行自动封装，将煤样装入已预喷2维码的包装袋上，在封装成功后，将制样信息与2维码一一对应。3. 协同功能。在前述自动化功能的基础上， SDIPS-1000 智能制样系统还具备远程监控与诊断、环保除尘以及连续进样等协同功能。远程监控与诊断，远程监控与诊断是 SDIPS-1000 智能制样系统行业独有的功能，可实时反馈系统各环节的运行状况。在故障发生前，售后人员可视情况提前服务，从而缩短响应时间，降低系统故障率，提高系统运行的可靠性和持续能力。高效立体除尘系统将堆掺区、进料入口、入口1与入口2以及各单元柜中所产生的粉尘，通过除尘管道进行收集除尘，可有效降低自动制样过程中的粉尘污染，改善制样环境，从而有效提升智能制样系统的运行寿命以及操作者工作环境的舒适度。从2014年7月样机装调成功至今， SDIPS-1000 智能制样系统已顺利完成了400余次煤样制备实验，覆盖煤种包括烟煤、无烟煤、褐煤，全水分范围从 5% 至 35%。 大量实验数据表明， SDIPS-1000 智能制样系统连续进样能力强，制样时间短，效率高，连续进样和出样间隔一般为11至13分钟，每8小时最多可制备36个样，若采用高效定制型，每8小时最多可制备55个样。2014年9月13至19日，国家煤炭质量监督检测中心组织专家对 SDIPS-1000 智能制样系统进行了为期7天的检测，并得出如下结论：分析样、存插样、全水分式样质量
均符合不同力度煤样质量的要求，制样精密度优于 GB474-2008 煤样的制备方法的有关要求，系统无实质性偏移，制粉环节样品收集率平均约为 95.4%， 过筛率100%。